马来西亚住哪里来？听不住什么？马来西亚。Where you live in？ 马来西亚。Where you live in？ 马来西亚。他可以听中文。干嘛讲英文？我知道了。你是哪里人？你是？我是高雄人。什么意思？高雄要打中台球。高雄人是马来西亚。刚刚不是到马来西亚过来？我不是。没有啊。哦啊，好熟悉，好熟悉。哎呦，我们的主题曲又来了。现场有很多朋友主题曲，像是小优的啦。差不多可以唱喽，送分了吧？我的前奏太经典，很熟哎！你的歌，想用你的歌点给你的，赶快写，真的哦。好，好，不能再唱，不能，不能，不能唱了，不能。这首是小优的歌啦，确实，对不对？三。来，你有一张二一来，不可能，请亮，要会吧？你手那么陌生，打下去，好，彭佳慧的歌，爱，对啊，好，哎，落单，落单，别哭啊，别哭啊，我也在啊，来了，你有一张好陌生的脸，对，好，什么？不是啦，不是啦，小优是什么？相见，相见，啊，对啦。你以为是大龄女子？我以为是大龄。对，副歌怎么唱？我也以为。你说是我们相见恨晚，我说为爱你不够勇敢，我不奢求永远，永远太遥远，却陷在爱的深渊。你说是我们相见恨晚，我说为爱你不够勇敢，在爱与不爱间来回千万遍，哪怕一生的唱完，如果你们到时候剩下有四个空格的话，还要再扣多扣四分，没错，好不好？那目前分数大家都摇的蛮紧，只有林依轩跟呢彭宇，哎，想不到彭宇会这首歌，他最后压线的时候，你年纪那么轻，怎么会相见恨晚？我年纪不轻，那没有，你说人家干嘛？彭宇是不是也都住在？你还年纪不轻啊？住在前辈，他住在前辈，这欧巴桑这么凶别人啊？马来西亚，哎，你马来西亚住哪里啊？马来，你操你啦！你吃到炸药是吧？我跟他好啊！我说你马来西亚住哪里来？听不住什么？马来西亚。Where you live in？ 马来西亚。Where you live in？ 马来西亚。他可以听中文。干嘛讲英文？我知道了。你是哪里人？你是？我是高雄人。什么意思？高雄要打中台球。高雄人是马来西亚。刚刚不是说马来西亚过来？我不是。没有啊。我没有说。你讲台球啊。台语也当啦，我高雄人。哎呀，还想说马来西亚？难怪他会啊，听不懂。